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议员。今天这个影片呢，依旧还是讲战斗狂热限制的问题啦。那其实，在那一天我发布了影片之后呢，也是有看到不少玩家是支持这个新的政策的，但实际上跟我们想的东西有一点不太一样。OK， 这个就是部队修整功能先锋体验版里面的邮件，系统会自动统计当前角色近24小时之内累积进入战斗狂热状态的时间段，当累积时间过长就会限制玩家。那你们可以看到它这边计算时间是讲16个小时之后，我们的部队就会有8个小时的休整期，但它这边讲的是累积的时长在24个小时之内。所以那一天我发布影片的时候，我就有讲到我遇到的情况。那时候我就有讲到，我发现在我已经从第一次触发了战斗狂热的那个时间之后的24小时，它那个时间才会慢慢的去减少，而不是马上重置。因为以我的理解呢，它这边邮件的计算方式是讲24个小时之内嘛。那照理来说，如果我在24小时之内没有超过16个小时没有去休息的话，照理来讲它应该不会让我强制8小时休息了。因为在那一天我这个战斗的时间之内呢，我并不是完完全全的连续16个小时战斗，我是可能战斗了几个小时然后去休息，然后回来再战斗。所以我这边跟大家讲清楚我那个战斗的时间线是怎样的。中途我是真的有去休息，只是我并不是连续8个小时休息完全不碰手机。那因为我的关卡开放的时间是在凌晨3点，大概接近4点，我们直接计算4点的时间了。因为我在拍影片的时候，我也是跟大家讲，我在4点的时候才发现它的时间慢慢减少了。OK， 那么因为开放那个时间真的是太迟了嘛，所以我战斗了4个小时就关了直播。但是中途我有去再继续打，我大概打了早上9点左右，8点9点左右，然后我就去休息了。那我休息到差不多11点之后，所以我这边中间有2个小时是休息了的，所以我们这边先计算下来2个小时，我再继续战斗，然后战斗了差不多到2点，也就是4个小时之后，我又停下来了。我停了大概2个小时，中间可能去吃饭、去洗澡、去做一些其他的东西，所以我这边又另外4个小时去休息了。然后我接着又再继续战斗，大概4个小时左右，停了1个小时，所以这边5个小时休息了。接着又再继续打到差不多接近3点的时候，我才发现到他已经出现一个通知跟我说我已经战斗了14个小时，他要求我要去休息了，在2点的时候，接近3点的时候，所以这个时候我就开始拍影片了，1点2点的时候。所以中间呢，其实我是有去休息的，只是我休息的时间可能比较分散一点。但是情况你们应该也看到了，就是我拍影片的时候跟大家讲，到了这个时间点的时候，我的战斗狂热是已经累积14个小时了，它并不会在我中间去休息的时候慢慢减少那个倒数的时间，它只是会出现这样子的情况而已。所以它其实跟我想的情况有一点不太一样啊。不过在这个部分呢，还是可以接受的。那直到从我第一次触发战斗狂热之后的24个小时，就是说来到了第2天啊，关卡开放的第2天，它才慢慢去减少那个时间。你们可以看到，原本是15个小时17分钟54秒。但我在录制影片的途中，我有跟大家讲到，我发现它的时间减少了，看到吗？它变成14个小时50分37秒。所以我想的东西跟这个东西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我原本以为说它是以24个小时去计算，然后只要从我第一次触发战斗狂热到这个时间点已经经过了24个小时，我没有超过16个小时的话，它就会把我这个时间给重置，而不是说我要慢慢的去等它减少这14个小时或者是16个小时。但我的情况其实还算是比较好的，因为我已经去看了 Chasky 他们发生的事情，也去问了其他玩家遇到的事情之后，才知道他们的情况更加糟糕。 OK， 那么因为我在发现到我这个时间开始慢慢减少去扣的时候，那个时间点呢，我也是差不多要去正式休息了啦，因为也是连续战斗了好几个小时嘛，所以我就没有触发到它超过16个小时之后的情况。这个是当你触发了16个小时之后的情况，它就会直接让你不能
能再触发战斗狂热，维持时间是8个小时，也就是说在这8个小时之内你是完完全全不能触发你的战斗狂热，你只能驻防而已，你没有办法集结，没有办法野战。所以它的计算方式其实是远超于24个小时的，这个情况比国服的深夜模式还要更加糟糕。那讲到这里还是有一些玩家会感到一头雾水啦，我再用这个时间跟大家解释了一次。 OK， 也就是讲，假设说我已经经过了24个小时，然后我的时间是已经超过了16个小时，可能我到了24个小时之后，我已经在线时间大概18个小时了，已经进入了那8小时的冷却时间，就是不让我出去再战斗，要等8个小时。但是它不会因为我已经超过了24个小时之后而重置，所以是跟我当初所想的东西是完完全全不一样的。那我不知道策划他们有多少个人是真的有去玩那个游戏啦，又或者是他们是真的有去参与 KVK， 因为我们在打 KVK 的时候，你不可能完完全全8个小时不在线了。你们要知道，你当8个小时不在线的时候，那个影响有多大，而且你中途已经有去休息了，只是你休息的时间并不是连续性的，它就完全不计算在内你是有去休息的，而是继续在计算你到底有没有累积16个小时。所以现在的情况就是他不给你就是这样子哦，你这边是休息，然后你战斗了4个小时哦，然后你这边又休息，接着又再回来持续战斗4个小时之类的，这样子不可以。他会把你这边的时间1、2、3、4、5、1、2、3、4、5全部加起来变成总数16个小时，只要你超过了之后，他就直接强制你进入8小时的休息时间。所以他这边的计算呢是远超于24个小时，我也不懂策划他为什么要搞成这样子。我相信真正有战斗过的玩家也知道呢，你是不可能直接离开8个小时的，你是不可能在8个小时之内连续都不可以出去战斗的。如果你是真的有打过 KVK 的话，我知道当初策划他们的想法，他们的初衷呢是真的为了想要让玩家去休息，有足够的时间去睡觉，确实是不健康的。但是你要考虑到你这个游戏的模式是怎样去运作的啊。原本它那个计算方式如果是根据24小时计算，如果到了24小时会重置的话，其实真的只是会影响到1%的玩家而已，而不是影响到全部玩家。但是因为它现在的计算方式而影响到更加多的玩家都受到影响了，所以我认为其实它没有必要就是完完全全的让玩家8个小时都不能出去战斗，都不能使用战斗狂热。它或许依旧还是可以去计算这16个小时哦，你战斗的时间太长了，然后只要你一超过16个小时，它就不给你使用战斗狂热，但是不是连续性的让你8个小时不能使用，而是只要你有离开 OK， 它的时间就会慢慢减少。可能我休息的时间有大概4个小时，那它就应该要回到这个界面跟我说哦，你已经扣了4个小时，然后我依旧还是可以继续去战斗。等到第二天的4点的时候，它重置掉全部的时间，就没有这个倒数时间了。我觉得以这样子的方式来计算会比较好一点，因为它现在的计算方式真的是太模糊了。我更加觉得说他是想要去合理化那些不想要打架的玩家，让他们有时间去休息啊，他就可以跟他的盟主讲哦，我已经超过了那个时间了，我现在已经进入到那个8个小时的限制了，我不能出去战斗了，所以就拜拜，不跟你们玩了，不帮你们打架了。然后我的 DKP 很低哦，就是因为这个战斗狂热的关系啊，跟我没有关系啊，我很活跃的啊，只是我被限制了而已。难道要这样子吗？这个东西出现之后就会导致成我们的战场上的玩家越来越少而已，本来人就已经很少了，你限制了这个东西，导致到玩家更少。原本支持这个更新的玩家现在都要反对了，还是说他们之后可能会出现什么礼包之类的，想要我们去购买，可以减少这个时间吗？而且弊端也是蛮多的，就比方说如果你的王国真的车头很少，尤其是集结车头，你就会有这个冷却时间，你没有办法去进攻，就变成我们的 KVK 时间就会慢慢的延长，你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可以把敌人的建筑物全部给烧完。因为驻防是没有冷却时间的，你就可以24小时在线。但如果你是进攻方的话 OK， 不好意思，你不能连续打它，除非你真的有很多车头玩家可以开集结，所以进攻的速度就会变得很慢，比较起之前。还有一点就是玩家根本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倒数，就是那一天我战斗的时候我已经超过了几个小时，我完全不懂，我还要自己去计算。所以官方其实应该要把这个东西放得更加明确一点，可能也是一样啦，放在上面这边
给我们知道他现在已经计算了多少。我想要知道他的计算方式到底是怎样的。很多玩家就是不清不楚，我的队友也是跟我讲，他也不知道他自己在线了多久，因为你有时候打架你不一定会去看时间的，有些人就是特意了去请假，所以他没有看那个时间自己到底打了多久。所以我是真的觉得策划他们要去把这个东西调整，重新去计算过。而且我在一开始的时候也是有讲过，其实我觉得这样子一刀切的方式并不是很好，他不应该直接让玩家去战斗16个小时休息8小时，他可以先把那个时间从比较短慢慢增加到比较多，可能是让我们战斗20个小时休息4个小时，先从这里开始，然后慢慢提升变成玩家战斗18个小时要休息6个小时，他一上来就16小时8小时，那些已经习惯战斗很长时间的玩家来讲是没有办法接受的。你们别跟我讲什么代打的问题什么之类的，我自己的账号我全程自己在玩，我都已经感觉到不太舒服了，我已经感觉到没有那个游戏的乐趣了，我一直被限制那个时间，我每一次战斗都要看那个时间倒数。因为有时候我们触发战斗狂热呢，并不是说我们愿意的，因为有时候你敌人出来，可能你打了他一下子之后他就不出来了，就讲我剩下的可能10分钟时间我都是没有在战斗的，但他触发了我的战斗狂热，你们明白那个意思吗？但这个时间也是会被计算在内，而且假设说他的计算方式是这样子的话，那么他当初的邮件就不应该要写24小时，因为你并不是24个小时之后马上重置，所以当初我们看不懂的邮件现在已经看得懂了。所以我是真的觉得说官方那边的邮件描述呢是真的需要再加强了，因为我相信有很多玩家都误会了他的计算方式，我们持续8个小时没有触发战斗狂热才会重置24小时之内的战斗狂热进度，但它整个系统肯定是超过24小时了，我跟你们讲。那我希望玩家我的观众能够听懂我在讲什么东西啦，因为他那个计算方式真的有一点太过混乱了。当初我在进入他那个战斗狂热限制的倒数时间的时候，我觉得还没有什么东西，直到我看到其他玩家分享他的情况之后才知道。但其实我在之前的影片就已经知道了啊，他超过了24小时之后才会慢慢倒数扣那个时间，但我不可能慢慢等他扣成0吧，就变成说我这14个小时之内难道我不战斗吗？又或者说刻画他的时间其实是超过24小时的，他一天可能有36个小时也说不定。OK， 那么以上就是本期内容啦。如果你的 KVK 正在有这个战斗狂热限制的情况的话，我先让你知道啦。而且现在在报名这一场 KVK 的玩家也有一部分可能也会受到这个时间的影响，但你们还不了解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，也是提前告知你们啦，也是希望在你们的 KVK 正式进行这个时间限制之前，看能不能够跟策划那边反映到，让他们去调整他那个计算方式，而不会让你们在战斗的途中呢感觉到很困扰很辛苦。因为我相信有多数的玩家跟我一样啊，就是战斗休息战斗休息，但是其实你在24小时之内是已经有足够休息8小时了，只是你的时间比较分散而已，它不应该计算到16个小时之后又要强制你再次进入8个小时的休息，这个是很不合理的计算方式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期内容啦，如果有一些遗漏或错误的地方可以在评论区帮我补充，至于你们看了今天的影片之后有什么感想呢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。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